自己喝了啊。可对大吃。啊，这，要这个腰子都够了。这个难活了。咱们肉咳嗽也难受了嘛。好嘞，来来。哎呀，这要喝。这个要喝，喝得好。还吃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最近我们家可多羊都咳嗽了，也不知道咋了。昨天我二哥买回来一些咳嗽药，今天叫我三打，我们把羊把药都灌了。到了。每只羊灌一支大虫药，2支咳嗽药。把舌头不能粘住。舌头一粘住，那都看都上来了。舌头都看上来了。这叶叶这个了就怪你。哦，对着。你看这叶叶嘛，跟人一样。看一眼，就是你把脚我给他你把这个都吃吃的。看着这样。药也没拐在那里到，怎么就飞出来了？哎呀，咱这羊坏了好年，老去跳了这羊，看。好吧。哎，这饭翘住，大得很。这个鼻子咋了？皮子嘛，他鼻子和咳嗽嘛。羊冬天其实睡最关键。咱这活不上水的。天天硬着了，那就怕不喝了嘛。回来的。别多着了。好，这还好了。行了。这喝了这，喝了这。二哥你再逛，二哥你起来，还小心。再打。我去跳了，让谁带来？有什么这个？这羊给可坏了，现在。哎呀，在他骑上，哎，这不骑了，骑上小鱼把你走的白了。哎呀，好嘞，过半了，50个羊全部过来了。看我们家今天吃的丰富吧，煮玉米、稀饭、煮溜白菜、米饭、鸡肉、馍馍，还有熬酸菜。对了，好好吃。对了，爷，你要白菜吧？这个炒白菜，呀，这个拿了，把这个放上。这个嘛，吃吧。看爷，他尿不下了，爷这个白菜。过来都热了。三大，赶紧你坐那，我爸爸拿回来也坐那。你吃饭爷，三大，我自己要啊。老好吃，你吃一点。大爸，这不都是得过了，咱这边好吃的。对着了，是吧？少得一阵儿。那这宝宝嘛，要是对，还是馍馍那烤好吃。馍馍。哦。这个馍馍好吃，3色儿的皮，可皮。这是蒸的不上。这道还是咋蒸的？牛的哈。对了，你到早饭吃饭，年轻人选这锅巴行了嘛，就这么弄。